红油毛肚。哎呀，咱家毛肚啊，收到货足足到手五袋啊，一袋是1斤的，足足到手5斤，品质嘎嘎的。火锅做水爆肚，或者是像我这么做碟店的菜，然后做点毛肚，嘎嘎好吃。毛肚烫8到10秒就可以啦，煮太久会老。今天吃的有点烫老了。太香了。